釘釘新手指南如何創建專屬 AI 助理。點擊主界面右上角的魔法棒圖標，點擊 Side 助理選項，選擇創建 Side 助理，進入 Side 助理創建頁面，設定頭像名稱、個性簽名，選擇僅你自己使用或組織成員使用。接下來我們會大家介紹僅你自己使用和組織成員使用的 AI 助理的區別，誰可以使用，創建後僅你自己可用，其他人無法查看或搜索到。創建後可以在當前組織下與所選的其他組織成員一起使用，他們可以通過釘釘搜索或通訊錄找到你創建的企業 Side 助理。是否需要審批？無需審批，創建後即可使用。需要組織管理員進行審批。是否支持編輯？支持編輯，單擊更多助理詳情編輯。單擊更多助理詳情編輯，支持組織管理員和創建者進行編輯，同時釘釘管理後台中支持組織管理員編輯可見範圍。是否支持刪除或停用？支持刪除，單擊更多助理詳情編輯，在編輯器頁面完成刪除操作，刪除後將無法查看歷史記錄，也無法繼續使用。不支持刪除，但支持組織管理者在釘釘管理後台進行停用和啟用，無最大數量限制。當前組織下，每人最多創建100個僅你自己使用的 Side 助理哦。刪除僅你自己使用的 Side 助理，即可恢復相應額度。單個組織最大支持1000個組織成員使用的 Side 助理。停用暫不支持恢復額度，但僅你自己使用的 Side 助理不用這些額度。是否進入組織通訊錄架構？組織成員使用和僅你自己使用的 Side 助理都會進入組織通訊架構，但僅你自己使用的 Side 助理只會出現在本人的組織通訊錄中和。是否支持圖片、在線文檔和本地文檔摘要的能力？僅你自己使用和組織成員使用的 Side 助理都支持哦。AI 助理發佈後可以通過單擊，你可以選擇需要上傳內容進行內容摘要。以上就是僅你自己使用和組織成員使用的 Side 助理的區別了。接下來讓我們繼續創建 Side 助理吧。根據具體需求訂製角色設定，選擇你需要的能力。設置語氣風格和歡迎語，一鍵保存並預覽，簡單幾步，專屬行業分析師就創建完成了。不僅如此，還可以添加知識庫，讓 AI 助理學習專業知識，或是利用釘釘官方提供的多種能力，也可使用自定義能力工作流以及自動化流程，連接內外部系統，讓 AI 助理擁有更加個性化的能力。釘釘還在持續開放更多功能，廣大零代碼技能的用戶提供更加豐富的 AI 助理應用場景，讓 AI 助理的應用玩出新花樣。快來釘釘創建 AI 助理，分享給你的組織成員，一起提高辦公效率吧。